了哈。我们现在又要去跟小师妹去卡卡了。对，他带我逆行。好巧，小师妹的车过来了。我们到了。他是在那丢那边，在那丢里面。把倩倩把车又先放这吧，倒过来。走。你儿子没带来啊？没呀，带几个小孩子。教练单身吧？嗯，好像是吧。啊、要送花给教练吗？不送的话，他还有其他想法。让那教练送花给哥哥。这把他也不敢过去了。我看到水了，你是不是很激动呀？对呀、啊，我要被旱死了，我缺了水管不了了。看哥哥高兴。笑的，对呀。我觉得你们俩狗子还挺有夫妻相的。他长得像我，所以我慢慢的就那个老样了。虎哥，你要讲累不累呀？乐乐刚才要上山，你给他上了，爬上也上了，减肥了我觉得虎哥特别那个。嗯，这很好。嗯。再问哈，平时是不是月月欺负虎哥呀？肯定是的。我天天给他欺负，你还踢给他打了，你看吧。那你碰的吧。这一失去平衡的时候，就感觉好害怕哟。嗯。我好喜欢这个这一片湖啊！啊，好好好，你小心点，小心点啊！笼子，你不累吗？哦，没。哦，大鱼小鱼这个主意，这个主意。还有大龙虾。好长那个鱼，谢谢。哦，怎么这么长了？大长腿，这就是大长腿。哇，细细长长的，一米吧。嗯，这应该是真好，这是最帅的一个。这没卡什么灯。学校给哥哥跟过年卡的那个，不用客气，不用客气的。上次刚才用不到吃了，不客气不客气，下次再给你吃。谢谢，不要这么客气。下次什么时候上架啊？我们啊，是吗？让我们俩找来。好，老师，下次去你们搁这边，我们就搁这树林子了野餐。嗯，对，这好玩。这俩打鱼，那边还有小公鸡，打个公鸡，弄点煎饼。带点辣条，很像。我也改名字啊，改小名。挑个过山。好玩的哈，哥哥。我也跑了。好吧。你给我下吧，今天。我来给你。好好玩。这月月。